早安！昨天晚上我们直接开车到禾木的游客中心，在游客中心睡了一个晚上。今天早上来到禾木景区，早上起了大雾，现在雾散了。我们先去看一下景区的地图。这个是禾木的旅游地图，大雾已经散去，现在云好白哦。前面有很多人，那个山头上面就是哈登观景平台。慢慢转一下，来村子里转一转。今天的行程没什么计划，就是随便乱转。老村我们已经逛过白哈巴跟喀纳斯了，那今天主要是去河边，去一些这边特有的地方看一下。山上面红的、黄的、橙的、绿的，颜色很丰富。围上篱笆，种点小花，整点苞米，养点鸡鸭。禾木的禾，水流还挺急的。水流好急呀！雪山依稀露出了它的影子，前面就要到禾木桥了。雪山露出来了，禾木桥。桥上好多人啊，都在拍照。哦好，赞。禾木的小院，虽然在喀纳斯和白哈巴已经看到很多小木屋了，但是在这里再看到小木屋还是很好看、很有特色的。等下一站公交车来。禾木百年老屋，院子里这个房子是很有年代感的一个真正的图瓦人住过的百年老屋，进来看看。
展示了一些图瓦人的服装和日常用具。这两边的是播放，完事以后就直接用那个。毡房形状的木屋，上吊桥了。可以接往下，然后你。这座吊桥是黑龙江援建的，所以也叫做援江桥。挺温驯的，好漂亮的脚啊！现在我们在攀登哈登观景平台，大概有500级台阶左右吧，还可以，不算是特别高。上去看一下风景，可以俯瞰整个禾木村。我们已经到达禾木的观景台了，哈登观景台，下面就是整个禾木的村落。禾木的北边有一座雪山，禾木的东边就是吉克普林滑雪场的索道顶，在那边索道的最高点2800米，可以看到禾木村。云端部落禾木村，现在是晚上的8点钟左右，我们在阿河公路的望河观景台。今天晚上睡在这边，这里有停车场，位子不算多，大概停10辆车左右，然后有这样的公共厕所。明天一早走阿河公路，继续到阿勒泰。现在看到的路就是明天我们继续要走的阿河公路。我们是从禾木一路开到阿勒泰，风景很美很美。现在是夕阳时分，这颜色超级漂亮。早安。这里是望河观景台，在阿河公路上面，山谷里的晨雾很漂亮。你别钱了。我们现在准备离开阿河公路的望河观景台，前往阿勒泰。
这边的草都结霜了，太阳一晒就全部蒸发起来。这个休息站叫做西熏，夕阳的夕，微醺的醺，可以看到雪山、云海。刚刚就是在前面的棚子后面看的云海和雪山，然后马路对面这个停车场旁边的休息站服务区正在建设，会越来越好的。这边也是有雪山的哟，这里。这个草应该叫做湿地吧，一坨一坨的，密密麻麻的。又路过一个休息站，这边是有一些农家乐，还有民宿、餐饮。在阿河公路上，每隔几公里就有一个停车点，风景很漂亮，然后可以补给，可以上厕所，所以来这边不用担心饿肚子。这个河谷的水非常清澈。阿河公路是今年2025年6月份开通的，所以现在路况非常非常好。
这个位置叫做树海观景台。这是看气嘛。谢谢您。这景观公路，太原一样。通巴观景点，一个正在建设的营地。虽然现在太阳非常大，但是这里海拔比较高，还是挺冷的，风很大。每个停车区都有卖东西吃的。来看看后面的雪山，一圈全都是雪山。这里的海拔有2500米，风非常大，这个视野非常好。化了一半的雪，
阿河公路扶摇观景台，海拔很高，这里差不多有3000了吧。这里的天空是深蓝的。我们已经到阿勒泰市了，来住1天的宾馆。厕所的空间还可以，2张床。临街的房间，风景还不错，可以看到雪山呢。前面是雪山。来整理一下行李，就出去吃晚餐了。在阿勒泰市的，准备逛一个500里的夜市。这个夜市叫500里夜市。在阿勒泰市有这种工会驿站，有卫生间、热水、充电、WiFi。这个是驿站。现在我们往500里夜市前进。看看有什么吃的，想吃个烧烤。500里街区好像跟想象中的夜市不太一样，进来逛逛吧，来都来了。这边建筑物是蛮适合拍照的，但是逛街吃东西就感觉差了一些。等下看看有没有夜市，或者是一些平常老百姓、当地人吃的餐厅。阿勒泰的空气，你想拥有吗？这个跟我们前一段时间去的重庆的一些街道、逛街的地方挺像的，那种购物公园似的。但是没什么店。阿勒泰市有一条纵横南北的河流，河流两边有这样宽敞的步道可以走，挺多市民在这边散步的。麻辣羊蹄，1根12块。羊蹄是很有胶质的，它的筋都软烂了。3串牛肉，3串羊肉，6块钱1串。非常非常嫩，非常嫩。这个是肉馕，老板现做现烤的。外面很酥。今天的早餐在酒店吃，在楼下打包的，1大碗奶茶，咸的，微微咸，还有巴尔萨克油炸的面果子，有点类似我们内地的豆浆配油条。早上我们来逛一下阿勒泰的桦林公园，公园都是沿着河边的步道，好像走起来挺舒服的。打扫公园的大爷大妈，走在这种林荫路上好舒服。
白桦树，这边的白桦树才黄了1/3。这里海拔820米左右。现在我们已经离开阿勒泰市，前往第一站乌伦古，大概是102公里。哇，好多骆驼呀！保持直行。哇塞，好多呀！这里是乌伦古湖，我们定位天鹅湖水寨。这里可以把车开到湖边，面积大概有1035平方公里，湖还是蛮大的。阴天的话，水看起来也还是很干净。我们在这里要吃瓜，刚刚在路上买的瓜。试吃了一口，挺甜的。现在打开，一边看湖一边吃，看着不错啊。湖水挺干净的，下面的石头都看得见。这边是一片湿地，有很多候鸟。刚有看到白鹭。今天的晚餐，在阿勒泰市打包的辣子肉，还有在阿勒泰夜市买的馕，这么大一个馕，5块钱一个。先尝尝这个肉，辣椒炒肉，挺香的。吃饱之后来点这个老酸奶，在超市买的，1.2公斤，15块钱。